你知道吗？我上次买冰箱可算是踩了个大地雷。怎么回事啊？我在网上看那冰箱的图片，那叫一个高大上，空间看起来超大，功能描述的超酷炫，什么保鲜，能保到食物，以为自己还在地里长着似的。他还这么厉害的？结果冰箱一到家，我傻眼了。那所谓的大空间，放几个西瓜就满了。我严重怀疑，那图片是用放大镜拍的。那这个功能呢？保鲜功能就像是和食物有仇，放进去的菜，第二天就开始黏吧唧的。我感觉它不是在保鲜，是在催食物赶紧变老。还有那个制冰功能，我等了一天，就出来几个小冰渣子，还不够我塞牙缝的。我是用来冰饮料，又不是用来做雪花酥的。这也太坑了吧！坑，这简直就是个大坑。我都想把冰箱退了，结果客服跟我说，退货得先把冰箱寄回火星总部检测。我一听就懵了，这是让我和冰箱一起去火星吗？